我是小伟，今天这款汤是海底椰煲骨头汤。如果家里面有抽烟的，可以多喝2。盆中放入一点百合干、海底椰，还有一些杏仁干，还有加入几片雪梨干。我们用剪刀把雪梨干里面的芯去掉，不去掉的话会有点酸。处理好的材料，我们用清水浸泡10分钟备用。刚才忘记加无花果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加3个无花果一起浸泡。泡发材料的时候，我们把骨头焯一下水，冷水下锅，加入姜片、料酒，水开撇去浮沫，捞出冲洗2遍。准备一个干净的砂锅，放入材料，还有焯好水的排骨，再加2片姜。锅中加满清水，中大火烧开，这个时候不要上盖，等它烧开的时候再转小火，煲2个小时。就关注我或者是长按点赞键哦。